飞机时，你常看到窗户下方有个小小圆孔，它不是瑕疵，而是工程师为了压力与能见度设计的关键小细节。多层窗片设计，内层和外层要压力平衡。现代客舱窗是多层结构，外层承受外部气压，内层负责乘客安全。那个小孔不一对后，让中间空腔与客舱压力平衡，避免内外窗片承受拆压而破裂，防止起雾与结露，维持透明视野。窗片间若有湿气，会在温差下凝结变雾，恐让空腔内的湿气和压力能流通，减少雾气或结冰。乘客看出去的视野才清楚。保护性设计让外层承担风压，内层只当保险丝。设计上让最外层承受大部分的风压，内层只是防止空片飞进客舱。小孔帮助维持中间空间稳定，使整个舱组更安全可靠。下次坐飞机别忘了看窗边那个小洞，它在默默守护你。留言加按赞加追踪，说出你搭飞机遇过最酷的野孩子。